欢迎回到妮维亚的频道。随着新月份的到来，新游戏也尾随而至，从不停休。十一月的游戏阵容琳琅满目，大作非常多，也不缺优秀的独立游戏。接下来就让史莱姆我和大家说说十一月值得关注的游戏究竟有哪一些吧。哆啦 A 梦迷看过来，延续25年以上的游戏系列牧场物语再次把哆啦 A 梦主题带入到了世界里啦。在本作除了像一如往常可以种植作物和照料动物之外，还可以使用各种哆啦 A 梦的秘密道具哦。使用像迷你雨云和农场餐点等道具，让照顾农场的环节变得更有趣更精彩。黄金的小麦田、海角眺望的水平线、神秘气息的森林等场景也都可以在游戏里找到哦。场景还会随着季节改变色彩呢。此外，本作支援二P离线游玩，自己游玩或与好友同行协力，打造最棒的牧场吧。幽魂之歌是一款类银河恶魔城二D动作冒险游戏，讲述一个长期处于休眠状态的战斗机器人始庄，在一颗名为洛里安荒凉行星的卫星上，因不明原因重新启动。玩家将会扮演主人公始庄，在这个充满许多秘密的美丽世界里，学习可以扭转战局的技能，并取得强力武器与强大的外星生物战斗。除了自己以外，未知之地里也住着各种各样的角色，和他们相遇，了解有关他们的故事吧。第三人称恐怖冒险游戏《灵异噩梦》是一款讲述女主角杰西卡为了克服不能纠缠自己的过去，决定接受好友金的邀请，来到荣耀岛进行灵魂进修。本以为能在小岛上寻找到平静，没想到到处充满了邪教的踪迹，散发着令人不安的氛围。随着邪教仪式的颂意出错，众人的负面能量打开了恐怖大门，召唤出宇宙未知次元的幽云。为了生存，玩家必须在其他人被大量寄生物逼疯之前，揭开横跨两个时代的邪教之谜。除了使用武器以外，还可以使用超自然能力用于战斗。面向恐惧或向恐惧臣服，一切由你来决定。凤凰之心是一款由 Square Enix 推出的奇幻生活仿真 RPG 游戏，每当换季时，濒临死寂的灾难便会来临，威胁着所有生命。玩家将扮演刚好在死寂期间苏醒的主角，与伙伴们合作战胜威胁，获取世界起源和灾难的真相。除此以外，游戏里多个住宿点让玩家可以从中选择，不同的据点能够种的农产品也各自不同。游戏还拥有职业、种田、钓鱼、购物等系统呢。本作预定于2022年11月4日发售，登陆 Switch 与 Steam 平台，支持中文。新境地动作冒险游戏《索尼克：未知边境》将于11月8日全世界同时发售。化身成为索尼克，在广阔的岛屿中随心所欲的奔驰吧。本作是款次世代关卡通关型动作游戏，将传统的关卡进化成名为开放地区的可游玩区域。开放地区中设置了战斗、解谜、电脑空间等各式各样的要素，而这些要素皆可照玩家的游玩风格自由进行。使用从冒险中学会的战斗技能，把阻挡去路的多诡异敌人打倒吧。即使是不擅长战斗的玩家，也可以使用自动模式，一键使出多彩多姿的攻击连击哦。备受赞誉的战神推出瞩目续作啦，与克雷多斯和阿特柔斯同行，踏上神话之旅，九遍九界，在诸神黄昏到来前寻找解答，同时为迎接预言中的末日大战做好准备。旅途上，玩家可以看到瑰丽惊艳的地貌景色，还可以集结各界域的盟友一起对抗北欧诸神和怪物等可怕敌人。随着诸神黄昏的威胁步步逼近，使用克雷多斯信赖的作战武器利维坦之斧和混沌双刀，学习各种新技能，并在拼死保护家人与九界的安危的情况下，接受前所未有的考验。曾在2010年推出的战略模拟 RPG 游戏《皇家骑士团》如今重获新生，不止原先的游戏设计获得全新面貌，音乐和画质方面也被强化了许多。本作采用多线故事和多重结局系统，让游戏根据玩家的选择产生不同的发展和结局。此外，焕然一新的战斗会让玩家体验战斗的乐趣，敌人的战术会随着战场上的各种因素改变，从而让玩家不觉得无聊，时刻保持新鲜感。本作也新增原作没有的自动保存功能，玩家再也不用担心游戏的进度会丢失啦。
过场动画方面则是直原日音双语音， BGM 还是以现场演奏的形式重新录制的呢。模拟善良三是一款全新的第三视角沙盒冒险游戏，成为一只人见人不爱的山羊，通过头部、舔舔和三连跳等方式，在巨大的圣安哥拉岛搞破坏吧。虽然说一个人搞破坏也可以很开心，但加上朋友一起搞破坏，就是双倍的快乐啦。玩家最多可以邀请三位好友进行本机游戏或线上合作，也可以组队厮杀，在小游戏中拼个你死我活，使用各种打扮和造型，成为自己心目中的山羊吧。据说还可以扮演一条金鱼。黑象棋是一款以第三人称为视角的生存恐怖游戏系列，目前已推出三部游戏，而心中魔将会是此系列的第四部以及本季的终章。故事讲述一个纪录片剧组在收到神秘邀请后，前往参观连环杀手 HH 福尔摩斯谋杀城堡的复制品，然而情况并非如他们所见，看似完美的一切背后等着他们的竟然是一场大屠杀。你能比杀手更聪明并确保所有成员的安危吗？选择单人模式或多人模式通关游戏吧。和前作一样，游戏拥有两种不同的多人模式，分别是允许两名玩家在线合作的共享故事，以及容许五名玩家各自选择其角色，并在每回合后转换扮演其他角色的电影之夜。宝可梦珠子是宝可梦系列中第九世代游戏，本作的舞台是以现实世界的伊比利半岛为原型的帕迪亚地区，除了增加了新宝可梦河道区以外，还新增了一位名叫奇树的可爱道馆馆主呢。由于游戏的冒险没有固定的剧情顺序，所以玩家可以跟随自己的节奏，在这个开放世界里自由自在地冒险。相较之前的作品，本作的角色建模风格有了很大的变化，采用了更加写真的画风。此外，游戏也增加对战中最大的特征钛金化，它会使宝可梦的属性变为和原本不一样的钛金属性，让宝可梦的属性层出不穷，千变万化，和传说的宝可梦一起邂逅各式各样的宝可梦和人们，揭开等待在冒险前方的帕迪亚地区之谜吧。由游戏发行商 Flying Wild Hog 开发的 Evil West 是一款嗜血吸血鬼威胁西部的动作游戏，黑暗的威胁吞噬了旧西部，身为高度机密吸血鬼猎杀组织中的最后几名成员之一，在血肉横飞的劲爆战斗中对抗嗜血的怪物，成为狂野西部的超级英雄吧。玩家可通过单打独斗或合力作战，使用各式武器、闪电手套和其他道具大肆屠杀，以技能、可升级的武器和各式工具逐步升级，跟随剧情导向的战役，一边探索一边杀出血路拯救美国。战锤 40K 暗潮是一款全新多人合作游戏，由曾开发战锤末世鼠疫系列的团队肥沙亲密打造。游戏里玩家可透过自定义人物外观、声音和出身创造自己的专属角色，同时也可以选择战斗中决定角色专属技能和属性的人物职业，使战斗充满无限可能。成为帝国军中一名经验丰富的老兵，还是一位延迟犀利的外来者，一切选择权在你手上。掌握远程和近战之间的平衡，在成群的敌人之间闪转腾挪，并消灭潜伏在阴暗中的威胁吧。以下就是史莱姆认为11月值得关注的游戏，喜欢我们的影片欢迎点赞分享订阅获得最新消息。我是蓝色史莱姆，我们下次再见。